16号上午，由10多人组成的台湾调查小组抵达菲律宾马尼拉，对台湾渔民遭到枪杀事件展开调查。不过，调查组抵达菲律宾之后，有媒体说，菲律宾检方已经与调查小组有过接触，而菲律宾政府却说对调查小组抵菲一事毫不知情，表现出冷淡甚至是拒绝的态度。有关这次事件的最新进展，我们马上来连线本台特派记者何润峰。何润峰，刚才我们说到了菲律宾对调查小组抵达一事态度是拒绝或者是冷淡的。那么现在情况有没有什么转变呢？菲方有没有表现出合作的意愿？请您给大家介绍一下你在当地了解到的最新情况。好的，梁烨，那么就在回答您这个问题之前呢，我们要插播一条刚刚最新收到的一个消息。那么今天上午的时候呢，菲律宾的马尼拉公报，它的这个网站已经报纸本身的，你看这个网站就在我手中，是刊登了一篇报道，是披露了有关这一次台湾渔民射杀事件的这个一个初步的调查结果。据说这份调查报告呢是从菲律宾的海岸警卫队内部获得，那么也做了一个相关的一个采访。那么这份报告据说是有3页，在这份报告当中，我们注意到有几个细节。那么这份报告显示说呢，就它的调查结果是这样，他说呢，5月8号的时候呢，菲律宾的这艘公务船呢是这个出海执法。那么在5月9号的时候呢，他们是在海上呢是发现了这个用这个无线电探测仪呢是发现了一些浮标。那么顺着这些浮标呢是找到了台湾的这艘渔船。那么这艘渔船当时呢是菲律宾方面是解释说呢，这份调查报告解释是说呢，当时是经过多轮的鸣枪示警，要求这艘台湾渔船呢是停止航行，并且是接受检查。但是呢，据这份报告解释说呢，这个台湾渔船是没有听从这个劝告，而且是继续航行，以至于呢在这个海上呢展开了一场高速的一个追逐。那么但是呢，这份报告也提到一个细节，他说这个渔船呢是他这份报告，而且我们也注意到呢是一个非常醒目的一个位置呢，是显示说呢，说这个台湾渔船在这个追逐过程当中呢是确实有这个冲撞这个菲律宾公务船的这样一种迹象。那么当然这只是菲律宾方面目前调查结果这样一种说法，而这份调查报告呢目前呢还附了一份这个录像资料。当然这个录像资料的内容我们还没有看到，而且只是知道说呢这个调查报告是根据这份调查这个录像的内容简单的一个内容，以及那个根据那个对一些涉案人员的这个具体的一个调查结果才得出了这样一份调查报告。那么这份调查报告的真实性呢，一会儿呢我们在中午这个12点多的时候呢会参加这个菲律宾总统府的一个记者会。那么在记者会上呢，我们也希望能够就这份调查报告的真实性呢向对方提出一个质疑。不过话说回来，虽然说这份调查报告是显示说台湾方面的这个渔船呢是有冲撞这个菲律宾公务船的迹象，但是我们也注意到这份调查报告它把侧重点都放在了开枪之前这个很长一段内容。而对于这个为什么在这次追逐过程当中菲律宾方面是突然间向这个渔船的引擎开火，并且呢是为什么射向引擎的子弹是突然间转向了这个渔民本身呢？对于这些细节，这份调查报告并没有做出任何详细的解释。那么这是一方面，那么另外一方面，我们也注意到，其实这个有关的这个调查工作呢，是经过菲律宾媒体也披露说呢，是已经是这个调查小组的成员构成的，已经目前大致确认是说呢，这个调查小组它是由菲律宾的国家调查局的一个副局长来带队率领来展开这个调查工作。那么成员呢是包括一些情报人员，也包括一些这个技术人员，还包括一些行政人员以及一些法律专家等等。那么当然这次调查报告的目前呢，在这个调查小组的工作呢还正在展开当中，但是呢目前并不知道其他具体的它目前进行到哪一步，这样一些问题我们暂时还并不太清楚。那么另外您刚才问到了这个关于台湾调查组抵达菲律宾这一事情呢，其实就在半个小时之前呢，台湾驻菲律宾代表处的一个新闻官呢是向记者是介绍了相关的情况，他介绍了其中2点非常值得大家注意。那么第一点，他确认说这个台湾调查小组在来到这个菲律宾之前是已经向菲律宾方面知会了。那么这种说法就是和刚才您提到的，就是昨天这个菲律宾总统府的发言是有很大出入的。那么因为昨天我们知道就是收到的消息是说呢，菲律宾总统府的发言人陈显达他显示说呢，台湾方面并没有知会他们说他们要来这里。但是今天上午我们得到的消息是说，台湾驻菲律宾的代表处的新闻官是解释说呢，在来之前，台湾调查组就已经向菲律宾方面知会了。而且另外呢，也跟大家更正一个消息，因为我们这2天一直没有看到相关的这个台湾调查组和菲律宾方面这个接触的这个情况。但是台湾驻菲律宾代表处的这位新闻官呢，他也再一次强调说呢，这2天确实这个通过某种方式是和这个菲律宾方面的有关部门的有关人员呢是进行了一个接触。当然，究竟是具体的直接见面，还是通过电话的方式，究竟是跟谁接触，层级到哪个部位，讨论的是什么问题？那么这位新闻官他说呢，目前还暂时不便公布。那么相关的详情，我们也会在稍后呢进一步的跟大家及时的跟进。
梁燕。好，何润峰的报道，我们厘清了一个新闻事实啊，就是台湾调查小组到菲律宾之前已经告知了菲律宾政府。那么有关调查报告的真实性以及台湾方面对此的反应，我们会持续关注。感谢何润峰从菲律宾发回的报道。